等您呢，秦先生，您可回来了，我可以是等您呢。秦先生，秦先生，辛苦了。韩良哥，两条最先进的客船从浦子谋斯下的时候，我一天都没耽搁，日夜兼程，现在就停在16铺码头。你要不要去看看？我不在，要看，我还要坐呢。等航线开通了，我第一个坐你开的船回家。好，秦先生，秦先生。秦先生，请。对，哎，你怎么还叫秦先生吗？叫秦经理。哦，对，秦经理，总今天开始，秦先生就是四名商人当公司的总经理。哎，行，赵老板，这总经理我是绝对不能做。怎么了？你看，我就是个开船的，摆弄机器是我的老本行，做个船长已经是勉勉强强的了。说1000到10000，这个总经理我是绝对不能做。你比如说我就是一苦力出身啊，外号三百六，钱庄染料电厂自来熟，我什么没干过呀？我是没有你那摆弄机器的手艺，要不是总经理我就干了。阿良哥，我是不能跟你比呀。那你看着办，你要实在不想干，那我还是请洋人去干啊。哎，别，阿良，你要是请洋人的话，总经理还是由我来做。这对了吧？咱们说好了吗？开四名商人船公司就是为了不收洋人的气。秦经理啊，你是不知道啊。 这个月我哥他是吃不好饭睡不好觉，天天让我给他读报，不是问欧罗巴打不打仗，就是问上海的天气如何，有没有风浪。我就劝他，让他把这心放肚子里。我就说，这是艘铁甲船，无论再大的风浪，只要有秦师傅您的技术，肯定能顺顺利利的开到上海去。你哥我不是财迷吗？为买这两艘船啊，我好不容易从三家银行贷的款，哎呦，那些洋人买办。 鸡蛋里挑骨的没茬找茬，害得我多掏了一成的利息。你以为那海上飘的是船呐？那飘的是我的银子啊！现在好喽，从今天开始，我就可以睡个安稳觉了。哎，就凭你这个脾气啊，今天晚上恐怕也睡不好觉。你想想，从上海到宁波这条航线，一直都是由太和、大昌、花旗三家洋轮公司全权掌控的。我们要想进入。 第一，轮船少；第二，资金少；新入行受欺负不说，这三大公司啊，肯定坐不住。他们再捣点乱，使点坏。阿良，你别怪我乌鸦嘴啊！我看到时候啊，不是轮船一响黄金万两，而是损失万两啊！做买卖那钱不是风刮来的，是拼出来的。上海到宁波这条航线，我也只是小试身手。 2年之内，四名山轮船公司向北要开通到天津的航线，向南要直下广州。这要是买卖做大了，两艘船就不够了。秦经理，你看能不能这样啊？咱们暂时先买几艘旧船，旧船成本低呀、啊。如果加强保养和维护，那也一样用。啊，如果非得等到挣了钱再去买新船，那得等猴年马月。这倒是个好主意啊。 我已经谈过两家洋行，他们答应给我4条船，这4条船的价钱加起来也没有您从普斯茅斯拉回那一艘船的价钱多。值吧？值，绝对值啊！您不要笑话我啊！要真的有一天做大了，那我也要像郑和一样，坐着自己的船下西洋。 老板，早啊！怪不得我大成银行今天这么热闹，原来是贵客临门了。坐。董老板，今天你怎么有闲情逸致啊？哎呀，这真是三十年河东，三十年河西啊！你范先生用不了那么长时间，就10年，一眨眼你就成了这大成银行的老板了。我说这话你别不爱听啊，我怎么想怎么觉得。
你当年替孙大人挡那一枪的时候，是连这后30年都想清楚算明白了。你看，孙大人在北京人头落地，他在上海的万贯家财就都归了你了。你这可真是深谋远虑。彼此彼此。你大哥宋进贤不也在上海被革命党乱枪打死了吗？他放在虎记有多少银子？你能跟我交个底儿吗？那些银子不也姓了董了吗？那我也比不了你啊。你范先生是一步登天，你看现在上海滩这洋人谁都看不上，但一提大成银行，一提你范老板，一个个都低眉顺眼的。你现在这威风，当年你大哥孙议员恐怕也是望尘莫及吧。我是托董老板的福，记得当初你说两个宁波人风云上海滩，几年后也许就剩下我们俩。哎，还真被你言中了。当官如何呀？顶戴花翎又如何？到什么时候有银子腰板就硬？我现在穷的就剩下银子，我跟人说话都是用银子，痛快。董老板，我这是受您的启发，在您的栽培下才有今天。要按你这么说，那你还是青出于蓝而胜于蓝了。可以这么说。董老板，您请。啊，范先生，我还真是仔细研究了你这个偏门绝学。我是费尽思量，想了又想，想明白了，说到底你这也是买卖。你看这潘府一高官得花多少银两啊？啊，你搞定一个女人上一次床就够了，这上一次床就占了江山，这夺了家产，有了娇妻，捎带手还捡一胖儿子。范先生，你是福禄寿喜样样都齐啊。那我教你啊，只要狠心下得了手就行。你看，你看，你，我这是跟你开个玩笑，你何必当真呢？这不是玩笑，这是事实。全上海滩都知道，但我不觉得丢人。人是我的不重要，钱是我的就行。以后有这买卖，我还做。食言了，食言了啊！改天，啊，改天我登门赔罪。你先代我向江红夫人问好。她好着呢，又给我生了一个大胖小子。那就好。范先生，我是无事不登三宝殿，今天到你这儿来是想跟你谈桩买卖。什么事儿啊？神神秘秘的，嫂子想见我，到共舞台听听戏不就行了？你以为谁都跟你一样就愿意听戏？女人不听戏干嘛呀？住这么大宅子，听听戏，时髦点儿去电影院看看电影。有空去百货公司买件衣裳，这日子多充实。行啊，从明天开始我也这样。哟，你可不行，没了你，共舞台这账我算不过来。对对对，在你眼里啊，别人的老婆是女人，就我不是。这话说的不对，我多疼你啊，是不是芳？我是的。快点。哎，来了。哎，等会儿我呀。四婶，身子骨还好吧？坏
托您的福，还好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我给您请夫人去。好，好，好，去吧。二，出柳出门阿姨，你们来了。打球去啊？对，我约了同学去打球。你小子一见着我就跑，让你小子学点戏怎么就这么难呢？多少人想拜我为师，我都不收他们。行了，你。你拉我干什么呀？拉我也是这话，有功夫打球，没功夫唱戏。赶紧走，赶紧走，要不然啊，他非得教你唱上两出，这球是打不成了。哎，小子，现在学还来得及。初柳，哟，嫂子来了。行了，初柳，别逮着一个是一个，看谁都像是唱戏的料，是不是啊，凤儿？凤儿，叫姑姑好。姑姑好。哎，来坐。我这眼睛啊，看别的不行，谁是唱戏的料啊？一把准儿，建勇这孩子呀。王初柳，今儿你再提唱戏的事儿，我跟你急啊。好，好，好，今儿不说唱戏的事儿。嫂子，你找我有什么事儿啊？真是不好意思，这件事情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开口。有什么不好意思的？说吧。我想找你借钱。借钱？客运航线一直是洋人的天下，由太和、大昌、花旗三家公司垄断着。你怎么想起开客运轮船公司来了？就是这三家公司找的我，因为现在有别人要挤进来。这洋人想，与其让别人挤进来干，不如让我虎气来做。啊，当然了，也有条件，就是他们得入股。他们要是入了股，我们还有钱赚吗？这还真不是一个赚钱的事儿，这一步势在必行。你想想啊，这些年这南线北线的货运咱们俩挣了多少钱，这客运也是块肥肉，咱们不吃就让别人叼走了。那你为什么偏选上海到宁波这条航线？啊，这不是因为咱们都是宁波人吗？这也算是为桑梓做了件好事儿。董老板，你就这点我不喜欢，说话绕来绕去，申报上都登了，不就是成立了一个四明山轮船公司吗？你的矛头是周汉良，不是我的矛头，是我们两个人的矛头。风云上海滩两个宁波人，你不希望第三个宁波人出现吗？你看看这些年啊，就那周汉良用当年水泡货挣那几十万两银子，是横扫半个上海滩，开工厂办实业，现在要办航运。我敢说他今天占了宁波这条客运，明天就敢抢咱们南线北线的货运。你要真等他打上门来再跟他谈判啊，那可是一个连洋人拿枪顶着脑袋都不含糊的主。你真到了谈判桌上，他是一分钱都不会让你。说白了，就因为对方是周汉良，洋人才找的咱们。法国人都是贩毒，举着枪当摆设，当年要是一枪把他打死了，不就没这事儿了？话又说回来了，董老板，你觉得我们趟这趟浑水有意思吗？范先生，你曾经是他的义兄弟，你了解他。我现在名义上也还是他的大舅哥，跟他斗了这么多年了，我也了解他。经验告诉我们，对于那周汉良，咱们是一步都不能放。他要做大了，那咱们三个可就不是三国了，他就是那曹操。他心里想的是先灭了蜀再灭吴，到那时候什么都晚了。这可真不是我希望的结果。我想范先生你也不希望吧。好，在上海滩不灭了周汉良，我睡不着，你董老板也永不宁日。你的虎记轮船公司挂牌吧，我加入。这就对了，范先生。等等啊，董老板，我还没把话说完呢。第一，由你出面和周汉良打这一仗。
我不露脸。第二，这一仗怎么打，我说了算。这是我加入的条件，否则免谈。你是想做生意，要买块地是吧？对，那太没必要了。阿良哥是什么人，什么身价，你要多少钱他没有啊？你去做生意，别人怎么看阿良哥？人家会说闲话的。我说了，不怕你们笑话。其实这几年，阿良就很少往家里拿钱，不管什么时候啊，他都说钱不够用。他那个人你们知道，心大，有10块钱就想做100块钱的事情。是，我理解。男人要做大事，就很少顾家。你们可能都不相信啊，除了买这个房子，家里边吃的用的，包括给下人的工钱，我要是不反复催着，他都能把这件事情给忘了。对对对，阿良哥啊，他就是这样的人，光想着兄弟，想着生意。志莲姐，以后有这事儿啊，就别找阿良哥，找初柳不就完了？是啊，嫂子，直接找我不就完了吗？吃喝才花多少钱呢？哎呀，那嫂子哪好意思啊？您真是见外了，嫂子。再说了，我有个考虑啊。你们说这做生意做得越大，那风险就越大。你看看这上海滩，这些年发生多少这样的事情啊？去年呢，身价还几百万，这到了今年，就欠一屁股债跳黄浦江了。就说我们家那么大的恒同钱庄，说垮不也就垮了吗？你可别这么说呀，我听着害怕呀。阿良哥可不是这样的人。我当然希望他不会，可是也不能不防啊。是啊。哎呀，其实啊，我也不是真想做生意，我就是想，你说人不管到什么时候，那总得过日子的。你说万一哪天倒了没回到家，那总得有饭吃，总得有衣穿呀。我手里边想有些钱，就是为了以防万一嘛。梅雅，你好好听听，好好的向嫂子学习，这叫人无远虑，必有近忧啊。行了，志莲姐，你说吧，需要多少钱？嫂子，需要多少钱？30万。三啊，这些年啊，我也攒了一些积蓄，现在差10万。差10万，梅雅。行。行，没问题，嫂子。这10万块钱，算你跟梅雅的股本啊，就是说啊，这块地以后升值了，我要是把它卖了，1/3的钱给你们。那怎么行，志莲姐？那我这不是借钱，我成放高利贷的了。嫂子，这样吧，以后啊，你要是富裕了，那10万块钱就还给我们；要是赔了，梅雅就当没这事儿。就当没这事儿。那可不行，一定得还。嫂子，先谢谢你们了。啊，还有，这件事情，你们要替我保密、啊。我懂，我懂，梅雅。这事儿可别跟阿良哥说，记住没有啊？你不说就行了。志莲姐，明天我就把钱给你送过来。干嘛明儿啊？今儿晚上就送过来。行，听你的。嫂子，你别这么看我，看得我都不好意思了。初柳啊，我算是看出来了，在你们家肯定是梅雅做主。不对，嫂子，这个主啊还是由我来做。就是我家里有多少钱啊，我还真不清楚。梅雅，咱家有多少钱呢？你什么意思呀？我是短你吃了还是短你穿了？你管多少钱呢？凤儿，咱家有多少钱啊？不知道。哥，有2个不好的消息。
第一，我去联系了恒生、汇丰、摩根等几家银行，他们的口径一致，拒绝给咱们贷款，说如果要放贷的话，利率要重算，而且要咱们拿出更多的不动产和实物做抵押。他们说咱们隆记的贷款太多，风险太大。有什么风险？咱们隆记哪家工厂事业不再挣钱啊？下个月，咱们购买两艘新船的首笔贷款就到期了，咱们有60万要还。那笔款子我不是事先让你已经安排了吗？可关键是，咱们又签下了购买4艘旧船的合同，这个月就要交付，投币款也得110万。咱们隆记现在可以调动的资金有多少？我准备了90万，还有80万的缺口。还有一坏消息啊！卖给咱们旧船的两家洋行给隆记发了函，说是合同要重新谈。你看看哥，他要求咱们把船款一次性付清，一手交钱一手交船，也就是说，不按照原来合同办事儿，分两次付清款，要咱们一次把220万都付了，这样里外里加起来，咱们就得准备290万。无缘无故的不回电话，是不是有人要跟他们抢那4条船？而且出了更高的价钱。谁？董志恒。我最近啊，悟出了一个道理：德意志以公立国，英吉利以商立国，美利坚以农立国。啊，不管你以何立国啊，有一条是必备的，那就是航运。强国就必须要有强大的航运，这是规律。你们想，那小火轮一开，货物流通起来了，人也就流动起来了，这就叫物畅其流，人通其脉。我们要想强国富民，恐怕这也是必由之路。于是我们四明山轮船公司就来了。我们的招牌往外一挂，那整个上海被搅的是风生水起啊！有人眼红，有人嫉妒，他们看不惯我们华商联合，更不希望我们华商强大。我还看不上他们呢，为什么我们国家的海岸线、我们的大江大河跑的都是外国人的船？为什么？什么时候才能我们自己说了算？现在的情形啊是这样，上海到宁波的航线还没有开通，那联合绞杀就已经开始了。山雨欲来风满楼，各大银行停止给我们贷款，要求提高放贷利率。两大洋行也趁机提出，我们购买那4艘旧船的货款要一次性付清。全来了。那我今天以董事局主席的名义把大家请来，就是想征求一下你们的意见，看看大家有什么应对之策。那还是那句话啊，上阵亲兄弟，打仗父子兵。阿亮，你就说吧，是不是要扩股募资啊？是。需要多少？至少200万。太兴奋了，阿良，不用怕，别给俩将党吹了桶烟嘛。他们小瞧了我们，不就是拿钱吗？咱们拿钱跟他干。对，跟他干。以前啊，咱们华商做生意都是单打独斗，所以啊势单力孤。现在我们有阿良挑头啊，只要大家团结一心，洋人咱们可是不怕的。这俗语说一根筷子容易折，这一把筷子折不断，是这个道理吧？是。好，我看好了四明山轮船公司，我追加股本10万。阿良，虽然我的买卖规模小，本钱小，比不得你和大佬，但是和洋人打我出血痛快。这样，我得追加股本5万。亚林肥皂厂追加8万。我也追加5万，我追加3万，36000，8500，26000，
7万。一共多少？23万7千6。是23万7千6。去吧。哎。哥，还差116万7千4。哥，扩古墓的资金太少了，你是不是找股东们商量商量？大家都尽力了，不能因为我们开办轮船公司就耽误别人自家生意，这样说不过去。那这么大资金缺口怎么办？咱们缺钱的事儿先不要传出去，这样会影响公司信誉。码头仓库里那些货，那些五金啊、染料啊，所有的货加起来值多少钱？大概值个160万吧。这不有钱吗？卖卖卖，降一成，全部卖掉，我要现金。哥，别在这躺着了，今天回趟家吧。怎么，家里有事儿？事儿倒没什么事儿，可你不能这样啊。在龙记一待就10天半个月的，家里侄子嫂子都有人管。前两天建勇来找我了。他来干什么？也没什么事儿，就管我要点钱，说要买个篮球。我跟你说哥，龙记不是家，生意得做，家也得要。以后他再来找你要钱，不许给，让他来找我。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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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请。范先生，你好，你好，请。范桑，哦，啥西伯利的事？石原领事让我转告你，他说范桑想做的事情就不仅仅是生意了。你是我们的朋友，你想做什么，大日本帝国一定会全力支持你。但我想石原先生来。我们和他们不一样，起大鼻子、蓝眼睛、一身的狐臭味。日本人永远让我有一种一家人的感觉。一家人，一家人。啊，有喜有喜，一家人，一家人。范先生，我看上海市长也就你这么大面子。说正事儿吧，各位，那就按咱们约定的，我们虎记轮船公司让出30%的股份，你们三大公司各占10%。10%？就那么一点点钱，还要跟我们竞争航线、抢科员，这样的买卖有什么意思？卡尔森先生，你还想要什么好处？我可以向你保证一点。你要是跟董老板合作，我来负责向交通总署疏通，同时联系长江中下游各省，让你们三大轮船公司多开口岸，多设航线，我这里不跑啊。那么我们的7家合同，相比二位知道的，也就是说，同一条航线上，我们几家轮船公司的票价要一样，要升一起升，要降一起降。这件事儿你已经跟我强调过很多次了，我们完全遵守7家合同，就按咱们事先约定的，除了达成协议的这4家轮船公司，其他任何一家公司都不会介入到上海到宁波的航线。如果有，我们共脚之，共珠之，这一点非常重要。除了范先生，
和董老板，其他任何中国人想挤进这条航线，全部殺死掉了。这样没问题，我们可以祝贺你们轮船公司生意兴隆，财源广进。谢谢卡尔森先生。各位，为合作愉快，干杯！哎，干杯！谢谢。老爷，你回来了。四宝，家里还好吗？好，好的呢。我让四婶做了莲子粥。快趁热吃了吧。建勇呢？还没回来。这么晚了，为什么还不回家？建勇托汉臣找了个差事，一个礼拜有两个晚上去给仓库的码头算账做统计，一个月能挣60块。这什么时候的事儿啊？就前两天。你要是不同意，我就不让他去了。他喜欢干事，那就让他去呗。凭本事挣钱，我为什么要反对啊？我像他这么大的时候，早就什么都会干。不过有一点要说清楚，搞统计算账这种差事，月饷最多15块，周汉臣是在拿我的钱送人情，他在徇私。我记住了，我会跟汉臣说的，一个月就拿15块。阿良，我知道你忙，可我还是希望你能抽空跟建勇当面的说一说。还有啊，挣钱可以，学业不能耽误，成绩要是掉下来，我收拾他。我记住了。娘有闲来吗？娘前一段时间托人捎信来了，说她很好，还说我给她买的眼药水管用。还是不肯来上海？我劝过她，她说不来，说上海太大了，怕来了以后会迷路。不过你放心，我已经托了董顺一家照顾。也不早了，你在外面忙了一天也挺累的了，要不今天就早点休息吧，我去给你铺床。
回去跟阿良说一声，明天我自己去码头，您不用来接我了。哎，好的。是秦钟秦先生吗？我是秦钟，你们是谁？别看了，我们呀，你肯定不认识。可是，秦钟秦先生，我们很想跟你交个朋友。你们什么意思？被谁打了？等着我，我马上来。王八蛋！少爷，这鸭子还真不赖。行行行，待会儿，待会儿，待会儿啊。二帅，您说我现在我怎么着也是南市警察分局的局长，是不是？您瞧，您现在给我派这点活，不是敲诈勒索，就是强打恶要，打个人还得偷袭，那怎么干都脱不了匪气呀。再说了，不就是个船老大吗？想治他罪还不容易？直接扔进局子里，该打打，该废废，找块鸦片塞他兜里，他就是贩毒。您看看现在这事儿弄的。偷偷摸摸，谁是官谁是匪分不清了。再说了，不，我这也名不正言不顺呢。你要真把秦钟抓进警察局，就不怕周汉良找你的麻烦？周汉良？怎么又是他呀？少爷，您说这周汉良啊，咱们多少年前就开始治他。他倒好，属弹簧的，咱们越往下摁他，他往上蹦得越高。有时候我都想，您说，咱们要不这么治他，他还当不上这么大老板吧？不，那你那意思是，他能当上这么大老板了，都是我成全的了？啊，不是，啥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说，他老跟咱们斗吧，把他的皮给越斗越硬，他斗出经验来了。您不是跟范晓恩在合作吗？范晓恩也是一狠人呀、啊，那斧子扔的刷刷的，眼睛都不带眨的。您想个办法，让范晓恩跟周汉良斗，让他们掐个你死我活，别管谁死，您不都少个对手吗？这鸭子你是没白吃啊，还真长脑子了。啊，我叫何凡的。不过你只说对了一半。现在我和这范晓恩啊，他是合作，他和当年宋定贤那些人不一样，这是一个狠主，纯粹的草莽英雄，他敢玩命。而且最主要的，他只给人一半脸，另一半脸他永远藏着，让你琢磨不透。现在咱们要做的，就是不能让他瞧不起。多少咱得露一手，啊，让他也知道我董志恒在上海滩是什么角色。懂了，少爷。咱们现在打秦钟，不光是为了吓唬周汉良，也是给他范晓恩一点脸色，告诉他，您没闲着，我李二这身皮也不是白穿的，对不对？但是你觉得就光打一个秦钟够分量吗？我明白了，少爷，我接着就把周汉良给收拾了。怎么刚说你上道，你又掉沟里去了？啊，就你这身皮，再加上那大盖帽，啊，你就能收拾了周汉良了？法国人厉害不？厉害。当年法国人那么多条枪指着周汉良都动不了他，你觉得你能动吗？
悬。还是啊。那少爷，那我不明白了，那您什么意思？不明白我就点拨点拨你。明天啊，你到码头去给我唱出戏。啊。